老话说，要干就是养命，干好一切都好。男人干好就强壮，女人干好就漂亮。中医将肝脏称为人体将军，可见肝脏对于人体健康的重要性。然而肝脏却是娇弱的，日常生活中很多的生活习惯和饮食习惯都会对肝脏造成一定的损伤，比如喝大酒、暴饮暴食、熬夜、玩手机等等，肝脏的受损是日积月累的过程。所以如果35岁后在肝脏经历了几十年的累积后，你还能满足下面几个特征，那么恭喜你，说明你的肝脏还很健康，请继续保持。35岁后若能符合这五个特征，恭喜你的肝脏还很健康，请保持。特征一，食欲好，有良好的消化能力。老话说，如果一个人能吃能喝，那么身体基本没什么毛病，这话也是和肝脏。如果你的食欲很好，吃完能及时消化，很少出现腹胀，就说明你的肝功能正常，没有问题。因为肝和胆是密切相关的，而胆汁是负责消化的，其正常的排泄主要是依靠肝脏的疏泄，而肝脏功能一旦出现问题，就会影响到胆汁的分泌，这样就会直接影响到人的消化和食欲。所以如果你食欲好，有良好的消化能力，那么恭喜你的肝脏还很健康哦。特征二，心情舒畅，性格开朗，肝主疏泄，调畅情志，而精神活动都是以血液为基础的，而心和肝脏在血液流通方面有着密切的关系。所以如果人一旦心情郁闷或者生气发怒，就会影响肝脏功能，不利于肝脏健康，久而久之导致肝脏受损，而肝脏受损影响疏泄，又会进一步导致人心情抑郁、爱发脾气等。相反的，如果你的心情舒畅，性格开朗，不爱生气，不发火，则说明你的肝脏疏泄功能正常，肝脏还是很健康的。所以每天都有好心情的人，肝脏还是很健康的哦。特征三，脸色好，有精神。如果你的脸色有光泽，说明你的肝功能是正常的，但是如果你的脸色铁青，那就有可能是肝脏出现问题了。因为肝脏对铁的代谢有着很重要的作用，而一旦肝脏受到损害，铁就会进入血管里面，导致血液里面的铁成分增多，使得脸色发黑。此外如果脸色发黄，有可能是黄疸型肝炎。如果脸上容易起痤疮、嘴刺等，这说明肝脏解毒排毒能力下降，此时注意帮助肝脏排毒。特征四，眼睛视力好，清澈明亮。中医讲，肝开窍于目，眼睛是肝脏的窗口，一旦肝脏健康，那么眼睛就会明亮有神。相反，一旦眼睛常常发花，眼角干涩，看不清东西，除了视力降低导致的问题，也可能肝脏能力衰弱的预兆。一旦肝气亏，看书稍久就容易劳累，当过旺的肝火到达眼睛时，会引起眼睛发炎，因而呈现红血丝。所以如果视力好，眼睛明亮，则说明肝脏还是很健康的，要继续保持哦。特征五，指甲健康，有光亮，素问五脏生成，肝居和筋也，其荣招也。肝指甲作为筋的一种，一旦肝脏健康，指甲就有光泽且质地坚硬，如果肝血不足，指甲就会失去养分，就会引起指甲蛋白凹凸不平。如果指甲相对脆，容易劈裂，在表面肝血不足，筋失所养。如果指甲表面有凸起的棱线，或者是向下凹陷，就说明毒素在肝脏蓄积了。如果操劳过量，睡眠太少，引起指甲上竖线较多，往往与肝脏过量损耗有关。所以肝脏好不好，最简单直接的方法就是看看你的指甲，如果指甲光亮有一定的硬度，那么则说明你的肝脏还是很健康的哦。以上症状满足的越多，说明肝脏越健康哦，请继续保持。想要保持肝脏健康，35岁后
这四大习惯一定要改变，尽量少做。在15岁后，人体各项机能开始退化，身体各方面不如年轻的时候，此时身体抗造能力不如从前，所以想要肝脏健康，就要尽量改变一些生活习惯，给肝脏减减压。下面几大习惯35岁后要有意识的开始改变，尽量少做哦。习惯一，不再熬夜，规律作息。年轻的时候，由于工作刚刚上手，经常加班熬夜，或者是年轻爱玩，经常约着好友夜晚嗨皮，这都无可厚非。但是35岁后要尽量去改变，少做这些事情。35岁后工作上已经有了一定的经验，此时处理问题也得心应手，尽量提高工作效率，减少加班的机会，并且晚上不要再经常出去嗨皮了，可以在家多陪陪家人。熬夜就是熬肝血，相信这话很多人都听过，也确实如此。经常熬夜晚睡会导致肝脏无法得到良好的休息，久而久之容易出现肝胆疾病，并且经常熬夜既会导致睡眠不足，身体抵抗力下降，又会影响肝脏夜间的自我修复。而对已经感染乙肝病毒的人来讲，已受损的肝细胞将难以修复，并有加剧恶化的可能。所以想要保护肝脏健康，首先就要养成良好的规律作息，保证睡眠时间，最好在晚上11点前进入睡眠状态，给肝脏足够的时间来进行自我修复，保证肝脏健康。习惯二，少吃油腻，多吃淡果蔬。大多数的人年轻的时候都喜欢吃肉，尤其是肥瘦相间的肉，并且外出就餐大多也都是油腻的食物，清淡的果蔬吃的很少。但是一旦肉类摄取过多，尤其是高油脂的肥肉，容易导致脂肪代谢紊乱，使脂肪堆积于肝脏内形成脂肪肝。而蔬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这对肝脏健康十分有利。所以日常不要只喜欢吃肉，还是多摄取新鲜的蔬菜。除了少吃五花肉、肥牛、肥羊等食物，在外就餐也要尽量不点油炸、油煎、香酥、干锅、水煮之类的菜肴，多选择蒸、煮、炖、凉拌等。335岁后不妨学着自己在家做饭吃，这样可以很好的控制食物的烹饪调料与搭配，吃得营养又健康。习惯三，少玩手机，多闭目养神。年轻人几乎都成为了低头族，手机时刻不离手，然而视物昏花，长时间玩手机不仅会导致视力下降，还会危害肝脏健康。所以生活中尽量减少玩手机的时间，尤其是睡觉前一定要改掉玩手机的毛病，否则对肝脏的危害是加倍的。日常如果因为需要看手机或者其他电子设备时间长，可以试试多闭目养神。闭目养神能养阴聚燥，护肝明目，经常排除杂念，静养心神。闭目休息是一种调养精神的简便方法。习惯四，少烟少酒，多饮茶水。烟酒不仅是年轻人的伙伴，可说是烟酒是大多数人的伙伴，不分年龄。但是吸烟喝酒都会对肝脏造成损害。首先喝酒伤肝，人人都知道，酒精进入人体后只有 10% 自胃肠道排出，90% 在肝脏中代谢。所以喜欢喝酒的你以后要少喝点，不要贪杯，如果可以不喝那是最好。其次吸烟不仅伤肺，同样会对肝脏造成损害。吸烟可以加速原发性胆汁肝硬化患者肝纤维化进程，临床还发现一生中吸烟总量与肝脏炎症有紧密联系。所以35岁后肝脏已经承受了多年的烟酒荼毒，想要肝脏健康，35岁后请尽量戒烟戒酒吧。想要保持肝脏健康，日常记住四个字。第一个，吃护肝食物。生活中吃对于肝脏健康十分重要，吃得对肝脏更健康，吃得不多损肝伤身，
吃了少吃油腻食物，还要少吃半生不熟的食物，更要注意不吃发霉的食物，要多吃青色食物，青色入肝，多吃青色食物有利于肝气的循环和代谢，还能够消除疲劳，舒缓肝郁。一、菠菜，菠菜具有滋阴润燥疏肝养血的作用，是最适合养肝的蔬菜，并且菠菜利于肠胃，有助于人体排出，促进人体新陈代谢，有助人体健康。菠菜的吃法很多，一般来说吃菠菜最好过一遍水，就是因为菠菜中含有丰富的草酸，食用后会影响人体对钙的吸收，因此用开水过一遍可以减少草酸的含量。而茼蒿，茼蒿性味甘辛平，具有行肝气、消食开胃、通便利腑的作用。茼蒿含有膳食纤维，能促进肠胃蠕动，促进消化和排便，也能干烧肝气郁结形成的善怒，频频叹气、胸胁胀痛等情况。茼蒿也含有黄酮类和酚酸类活性成分，具有抗氧化、养肝护肝、抗菌等作用。三、西兰花，多吃蔬菜对保护肝脏有很大的帮助，西兰花是其中的佼佼者。一些研究表明，常吃西兰花这种十字花科的蔬菜，其中含量丰富的萝卜硫素可以很好的预防非酒精性脂肪肝病。西兰花含有植物营养素、黄酮类化合物、维生素 C 类胡萝卜素、萝卜硫素和银朵，能综合帮助肝脏化解各类化学毒素和致癌物。除此之外，还能促进生长发育，并提高身体免疫力。西兰花吃法很多，想怎么吃都可以。蒜蓉西兰花、白灼西兰花、西兰花炒虾球、西兰花大拌菜等等，美味又营养。第二个，喝护肝茶。喝茶是排肝毒、减少肝脏负担最简单有效的方式之一，因为肝脏也容易口渴，日常多喝水对于肝脏排毒有很好的效果。而在喝水的时候加点护肝的小食物，则对肝脏健康更有利。可以自己动手做点养生的花草茶，不仅可以护肝排毒，还有很好的养生效果。每天喝一点，时尚更健康。喝蒲公英玉兰根茶，排肝毒，提高解毒能力。将蒲公英根和玉兰根全部洗净，切小段，分别炭火烘炒制成茶，按照1:1的比例热水冲泡代茶饮即可，可反复冲泡2到4次。蒲公英和玉兰根都是优食两用的植物，安全性很高，并且都有保护肝脏的作用。蒲公英入肝经，克固肝，预防肝损伤，提高肝脏解毒能力。并且蒲公英根效果优于蒲公英叶，用其泡水喝可排肝毒，保护肝脏健康。玉兰根有清肝利胆、利尿消肿的功效，科学证实玉兰根提取物的保肝作用是由于其加速裂脂合成的胆碱存在，因而可加速细胞修复速度，对肝脏细胞有明显的保护作用。所以二者搭配在一起泡水喝，有很好的保护肝脏的效果，是作为日常代茶饮的不错选择。喝枸杞菊花茶，清肝明目，取菊花2克，枸杞5到10粒，放入玻璃杯中，以开水冲泡服饮，或者用水煮沸后饮用。枸杞能提升肝脏的耐受性，除了排毒之外，还能提升肝脏抵抗毒素的能力。枸杞具有很好的保护肝脏的作用，可以提升肝脏对毒素的耐受性。开菊能清肝火，又能散风热，平肝明目，清热解毒。经常用开菊泡饮，能让人头脑清醒，双目明亮，特别对肝火旺、长期入院导致的眼睛疲劳、双眼干涩有很好的保健效果。第三个，按护肝穴。生活中闲来无事，按护肝穴也是保护肝脏的有效方法之一。大敦夹太冲，护肝好搭档。一大敦穴位置在脚拇指指甲边际，最靠第二指之外的地方。按揉方法：盘腿端坐，赤脚用左手拇指按压右脚的大敦穴点按30次，然后用右手按压左脚的大敦穴，手法同前。作用：
能达到清肝明目之功效，可使头脑清晰，神清气爽。二太冲穴位置位于足背第一二指骨结合部之前凹陷中，按揉方法用拇指指腹按压或夹牵源头，注意不是尖的一头，仅按该穴5到8分钟，注意按压力度可稍大，以有酸胀痛感为佳。作用可疏通肝气，进而通畅全身气机，达到护肝养生的目的。第四个略十字诀，中医认为同时配合两目圆睁还可起到疏肝明目的功效。练习方法，动作一，接上式起势，两手松开，掌心向上，小指轻贴腰际，向后收到腰间，目视前下方，两脚不动，身体左转90度，同时右掌由腰间缓缓向左侧穿出，约与肩同高，并配合口吐去刺印，两目渐渐圆睁，目视右掌伸出方向。动作二，右长沿原路收回腰间，同时身体转回正前方，目视前下方。动作三，身体右转90度，同时左掌由腰间缓缓向右侧穿出，约与肩同高，并口吐须字音，两目渐渐圆睁，目视左掌伸出方向。动作四，左长沿原路收回腰间，同时身体转回正前方，目视前下方，如此左右穿掌各3遍，本是共吐须字音6次。动作要点：一、狮子吐气法，发音吐气时，嘴角后引，槽牙上下平对，中留缝隙，槽牙与舌边亦有空隙。发声吐气时，气从槽牙间、舌两边的空隙中呼出体外。二、穿掌时口吐须字音，收掌时鼻吸气，动作与呼吸应协调一致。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